世界杯期间，中国足协组织职业俱乐部负责人到莫斯科和圣彼得堡观摩赛事，其中很多中超俱乐部都是抱着观察外援的目的来的。只是赛事已经进行到了八强赛阶段，除了中超老熟人保利尼奥，几乎没有新的世界杯国脚跟中超球队传出绯闻。据巴斯报披露，巴萨已经收到了中超球队5000万欧元的报价。不过考虑到暴力鸟在巴萨和国家队的地位，以及好不容易从中超重返欧洲五大联赛的事实，这笔转会的可信度并不高。除了保利尼奥，倒是还有几笔和中超有关的转会传闻，但都不是参加世界杯的国脚，比如意大利射手巴洛特利和矿工球员伯纳德。其中巴神已经拒绝了中超球队3000万欧元年薪的匪约，伯纳德仍和苏宁以及西汉姆打得火热。客观的讲，中超诸强在引援调节费以及可能出台的限薪令面前，引援确实变得困难了许多。要引进在世界杯舞台上大放异彩的球星更是难上加难。不过在本届世界杯上依旧有一些发挥出色，同时还物美价廉的球星值得挖掘，如果错过他们难免有些可惜。本届世界杯低价球星中的最大发现，当属俄罗斯中锋酒吧，目前打入3球，并列球队最佳射手的酒吧，是东道主过关斩将的最大功臣之一。简单粗暴的得分和助攻方式，彻底让世人记住了这位近年在俄超发展并不顺利的暴力美学中锋。酒吧2015-16赛季从莫斯科斯巴达转投圣彼得堡泽尼特之后，有过两个赛季完美的表现。2017年初还和权健传出过绯闻，不过上赛季在泽尼特15场俄超只打入一球之后，便被租借到图拉丁工厂，而且随着年龄增大，今年8月就将年过30。酒吧的身价已经从一年半前的900万欧元降到700万欧元，这个岁数的球员表现再好，恐怕也很难引起欧洲五大联赛豪强的兴趣。而且泽尼特如果想尽可能收回成本的话，应该不会再像2017年初时那样漫天要价。中超球队想要得到酒吧，即便支付调节费也不会和包大出血。另外从竞技状态的角度来看，酒吧作为古典中锋的支点作用依然明显，只要保持着世界杯上这股旺盛的斗志，必定还会大有作为。如果700万欧元的身价还嫌贵，那哥伦比亚助攻王也是本届大赛到目前为止的并列助攻王金特罗，绝对是物超所值了。在巴西世界杯上就崭露头角的金特罗，本赛季被波尔图租借到河床之后，只剩下了可怜的350万欧元身价。在本届世界杯上，他的一粒进球和两次助攻显示出了其不俗的足球天赋，特别是首战日本队打进了那个直刃贴地斩尤为精彩。四十前腰的金特罗还能胜任右边锋和右边前卫的位置，在中超基本可以扮演前场万金油的角色，只要有中超球队诚心开出报价，很可能只需要不触发条结费的金额就能将其招至麾下。要知道金特罗的父亲曾在哥伦比亚毒品战争中失踪，这给其幼小的心灵造成难以弥补的打击，相信中国稳定的社会环境也是金特罗所向往的。除了前场球员，世界杯还涌现出了不少廉价的优质中后场，比如要问八强战前的世界杯抢断王是谁，答案一定出乎你的意料，他就是秘鲁后腰佩德罗拉基诺，而他的身价更是便宜的离谱，只有区区100万欧元。别看秘鲁小组赛便被淘汰出局，但23岁的阿基诺依然以11次抢断并列世界杯抢断榜头名的位置。哥伦比亚的巴里奥斯同样11次抢断，但身价高达750万欧元，还是博卡主力，排在卡塞米罗和坎特等中场绞肉机之前。秘鲁三场小组赛几乎每场都在场面上占优，即便是和法国这样的夺冠大热比拼也丝毫不落下风。
这都要拜阿基诺和塔皮亚等防守型中场凶悍的球风所赐。他们坎特这样的世界级后腰面前，依然敢于也有实力跟对手硬碰硬。阿基诺在对阵法国队的比赛中，还有一脚打在门框上的远射，看得法兰西粉丝们心惊肉跳。从秘鲁水晶体育俱乐部出道，又辗转加盟蒙特雷、普埃布拉自治大学和莱昂三家墨西哥超级联赛俱乐部之后，秘鲁国脚阿基诺的身价依然只有100万欧元。只要阿基诺真的愿意来中超，转会费可能根本不值一提。除了后腰，像在后卫位至少有所补强的中超球队，同样可以在世界杯上有所斩获。比如本届世界杯到目前为止的拦截王，就是俄罗斯对阵中身价只有340万欧元的3号库杰波夫。前四场比赛过后，库杰波夫拦截13次，风头盖过了乌拉圭后防新星西门尼斯。年仅24岁的库杰波夫和38岁的伊戈纳舍维奇，这对老少配中后卫组合也是本届比赛俄罗斯队的一大看点。目前库杰波夫已经打满了4场总共390分钟的比赛，虽然在国家队表现出色，不过在俄超莫斯科斯巴达，因为球队首发中卫常年被意大利人博凯蒂和德国后卫塔什彻占据，所以库杰波夫更多只能以主要轮换球员身份为球队出战。如果中超球队想要补强后防，凑成一套外援中轴线，可得抓紧时间对库杰波夫下手了，不然等到他在莫斯科斯巴达站稳脚跟，身价可就不只是340万。